蒋爸啊！我蒋爸在呢。蒋爸，你干什么呢？哟，哎，你回来了。这就是少卿吧？哎，真是一表人才，比照片上帅多了。叔叔好，您比照片里看上去更年轻。真会说话啊，怪不得孩子他妈老在我耳边夸你呢。哦，从容提起您来也是滔滔不绝的，您的英勇事迹啊，我都能倒背如流了。哪来什么英雄事迹？惭愧惭愧惭愧。你们两个准备商业互吹到什么时候？蒋爸啊，你一见温少卿眼里就没有我了。哎呀，这女儿经常见嘛，对吧？这女婿可是第一次见呢，这不得多说两句吗？岳父大人说的对。蒋爸啊，干嘛呢？哦，当年和你妈结婚的时候买了两坛酒，这不今天少卿来了，我想挖一坛出来，晚上我俩一起喝几杯嘛。可是又找不到呢，是这棵树下还是这棵树下？这，我再找找啊！你们等我一下啊！你在这树下买什么酒啊？这两棵是桂花树。桂花树怎么了？桂花树下埋的就是女儿红安。男人有女，岁数既大酿酒，女将嫁。乃发杯取酒，以供宾客，其味绝美。取出来啊，就说明女儿要嫁人了。你别以为我蒋妈叫你一声女婿你就飘了啊，八字没撇。现在不就有了？哎呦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！哎呦呦呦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！哎呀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！你慢点儿。哎呀，你看看，这可是好酒啊！哎，咱们今天一坛子够了吧？还有一坛子，我以后还有重要的事要用呢。走啊，回家吃饭，回家吃饭。哎呀，今天晚上好好喝一杯。哎呦呦呦，你看少卿这刀工啊，真厉害。您过奖了，我为首出尔罢了。平时拿刀的时间比普通人长一些，所以啊，自然熟练一些。对呀，他可是职业屠夫，就是耍刀耍的厉害。哎，你怎么说呢？没正经。哎，我说怎么样，方圆百里没人刀工能跟他比。我以为你嫁给我就够幸福了，你看这个啊，这我们这蓉蓉她更上一层楼啊。你说我们这是该嫉妒呢还是该放心呢？啊，当然是该放心了。不过我要说呀，在我心里还是我老公最好啊。当然了。哎，太腻歪了啊，我每天看他们虐狗我太难了。哎，我们这叫给你们发糖啊，快坐坐坐。我来，来了，叔叔阿姨，嗯，检查一下从容日常的伙食合不合格？太合格了，是吧？来来来，快坐快坐快坐！我算看出来了，他们俩这是合伙对付咱们俩的。就冲你今天这态度啊，妈给你加120分啊！赶紧开饭吧，我都快饿死了。来来来，开饭开饭。哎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少卿啊。哎，这副筷子从今天以后啊就是你的了，我们欢迎家庭新成员。谢谢叔大爷。你干嘛呢你？快快快，叔大爷。来来来，坐坐坐啊。来，咱们干一杯。来来来，念念念。干杯干杯干杯。这少卿啊，真是人如其名啊，不光谦逊又儒雅，还做得一手好菜。难得你遇人无数，没有看走眼的时候。为什么？不是谦逊又儒雅，是腹黑又毒舌。男人嘛，啊，就要又要有头脑，又要有手段，这样才能保护自己心爱的人。我看少卿啊，他完全可以。对对对，啊，我同意。你爸也这样。那谢谢叔叔阿姨厚爱。来来来，我敬你们。哎，好好，来来来，看好你啊。来来来，马上马上马上！爸，少喝点儿，明天上班呢。上什么班啊？哎呀，你是保护我的，还是保护他呀？这男人嘛，就要多喝点酒，醉点怕什么的？酒品就如人品，是不是？我看少卿啊，没问题啊，没问题啊！你看你爸多高兴啊！来，我陪一杯。哎，这就对了嘛。哎，来，我给你倒上。来来来，马上马上马上。哎，爸妈妈呀，没事儿，你可多喝点。你得懂事儿点儿，你看你爸多高兴啊。啊，是吧？嗯，少卿啊，知道我为什么
酿这个女儿红吗？我是绍兴人，绍兴有句话，汲取门前见湖水，酿得绍酒万里香。当年我妹妹出生的时候，父亲就酿了几坛女儿红，那个时候年纪小，不知道父亲的心。后来有了蓉蓉，我才明白啊。你知道蓉蓉的身世吧？知道。我们这么多年没有要自己的孩子，在我们心里，蓉蓉是我们唯一的掌上明珠啊。所以啊，我可不允许你欺负她一下啊。其实我对丛容的感情比你跟阿姨了解的要久远的多，能再牵起她的手是我做梦都能笑出来的事。经过了那么多年，我又跟她重逢了，我不会让她受一点委屈的。跟蓉蓉在一起挺开心的吧？嗯，这感觉不好说，但就好像每天都有了不同的意义。从容就好像钟摆，每天牵着我荡来荡去，但每一秒跟上一秒完全不同。叔叔，这感觉很神奇。嗯，理解理解，我们年轻的时候也是这样过来的，爱得死去活来的。哦，现在也是。嗯，如果可以，我想永远牵着他的手不放开。说说，虽然我不知道未来会发生什么，但请您相信我，丛容是我人生中第一要紧的事儿。也希望您能放心的让他跟我在一起，我会保护好他的。他选择了你，我尊重他的选择。我们做父母的没什么要求，只要你们开心，我们就满足了。哎，我去散散步，吹吹风。好嘞。